那今天给老徐扎啥扎？分门肺书怎么定位啊？这有点像。先找这不是第一吗？第二、第三，大概就是这俩地方啊。这是第一胸椎，第二胸椎，往这儿扎一下，旁开1.5寸。这个旁开1.5寸咋定位呢？就是找它的这个肩胛骨，肩胛骨这根线是3寸啊，一半就是1.5寸，照着一半，然后再估摸一下它这个胸椎的横突的体表投影点大概在哪个范围，就是心里面有点数。你别扎的太靠偏了，有些人他那身体很宽的，你容易扎的靠近了；有些人身体比较窄的，你像老徐他就比较瘦长，他就容易扎宽了。碰到这种情况就是那个。他这个稍微窄着点，因为老徐他身材比较苗条，就是这样扎2个针，扎到这个肌肉那一层就行啊。就这样扎就行了，都不用使手法，就放着就行。因为这地方肯定没事儿，我刚才讲了两个这个办法去确定它这个下针的位置。第一个是我刚刚说了，以这个肩胛骨到脊柱中间这算3寸，肩胛骨到脊柱中间这算3寸，一半算1.5寸。第二个办法就是以这个人的身材，他这个宽窄胖瘦啊，看他这个脊柱胸椎横突的体表投影点，摸一摸能摸出来，在这个体表投影点这根线这里，它是相对比较安全。你往下扎，它顶多也就扎到胸椎上去，它下不到这个肺里面去，这样就是比较安全。完了，这样扎就行了，这是很安全。这个针扎进去没什么感觉，因为它就在肌肉那一层里面，没什么大的感觉。但是你去看它这个针扎进去，它就红了，酸的感觉是吧？它这个背上全是冷汗。秋天的咳嗽，大部分时候啊还是从凉上面找，就寒凉凉气儿跟这上面找问题。就是说秋天，它这股凉气儿对人这个肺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而且那天天还挺热的，而且我都一直都没有觉得冷，结果没想到起床就直接咳嗽了。秋天有一阵子温度还是很高，但是它那个风其实就已经很凉了，它就那个时候你身上还有汗，你还觉得热，你就容易就不注意保暖，不注意就是这个挡风，完了这一股风直接还就进去了，跟这个他老徐的咳嗽跟其他人这个鼻炎啊，它其实是一个理性，就是只要把后背这里包住，他这就事儿就小了，他这就没啥问题了。就是理性要说简单就这么简单，没有多难的事情。也就是说，这个过去理论里面讲秋燥，秋燥这事儿怎么理解呢？反正我现在感觉这个秋燥可能不太对劲啊，就是至于具体是什么我也说不清楚，我隐隐约约感觉这个秋燥应该就是过去的古人讲秋季的一些季节性的这种上呼吸道的问题啊，比方说咳嗽啊，比方说鼻炎啊，他们认为这是秋燥，甚至我们现在秋季的这个过敏性的这些鼻炎，保不齐古人的秋燥里面就包含这事儿。为什么？你看鼻炎的那些人呢，他大量的往出擤清鼻涕，你问他鼻子干不干，他鼻子还干呢。你想多么矛盾的事儿，一边在那哭往出滴清鼻涕水，一边还鼻子干。你想有没有可能古人一看这鼻子干，秋燥，是吧？也有可能是这么一个原理啊，这么一个道理。所以读古书的时候要多结合现代的这个我们的平时的临床，我们秋季多见的这些病，我想他古人可能也见过。我们现在得这些病，那古代就没有吗？你说我们现在都说什么癌症，你说古代就没有癌症吗？我见过很多这个中医的这个半通不通的博主说这个，说中医里面没有癌症，中医里面倒是没有说癌症这一说，但可说有真假积聚啊，是吧？真假积聚是啥？不能说中医里面没有癌症这俩词儿，你就说中医里面没有癌症，那古人就不得癌症吗？古人也有得癌症的呀。你说古代那个时候经常说得了个疮就死了，
你现在咱们想象不到嘛，说怎么就得了个疮就死了？你见过那些恶性癌症的人，最后这儿烂个洞出来吗？乳房里面直接烂个洞出来。当然，现在这个医学条件发达了，就可能很多病并不到那种程度，他就给他切了去了，他就给他做手术割了去了，你就看不见了。那你想，古代那种烂了个疮就死了那种人，保不齐里面就是个癌症啊，有没有这种可能啊？我想完全是有可能的。所以我们学中医有个很重要的事情，既不要觉得中医无用，更不要觉得中医啊就万用，既不万用也不无用，其实它就是有好用的地方，也有不好用的地方。这个是我们首先认识上面就要认识到这个东西。中医它有好用的地方，也有不好用的地方，我们要改进它，要学习它，学好用的，改不好用的。我们一定要反对那些中医万用的啊！中医如果说万用了，那为啥还现在这么示威呢？这么弱呢？对吧？人生了病，首先去大医院看西医去，不是说首先得了病，跑到中医馆去看中医去。那你说，真的就万用吗？真要万用，那就不该有西医，那西医就被压得死死的，它肯定就起不来了，对吧？也不是无用，你要到了这个大医院里面去，那些医生经常说中医没有用，中医没有用，他怎么活下来的呢？中医没有用，早就该死绝了啊！我们还在这靠中医养家糊口，不可能的。中国人最相信管用一说了，你不管神仙不管用，都得给你请到庙外面去，别说你个中医了。从这两个角度来讲啊，要搞清楚我们哪些是有用的。就像这咳嗽，如果不是我今天说这个咳嗽扎针能治，可能咱也不往这儿想。你想咳嗽，肯定想着内服点药嘛，还想着我扎他2个针咳嗽就好了嘛。其实可能就不往这儿想。还有那种一想就是这个要扎针的那种病，比方说那种腰腿疼的，可能就不想着给人开个药方。有些时候你扎针扎不好的，开腰腿疼开个药方好了，内服点药好了啊。这个就是要开拓思路，搞清楚它这个缘由。去吧，试试。好可惜，我看不他皮这么厚，用3寸吧。你是热爱老姚的。不会找了，这个应该怎么找呀？这个先找第7吧。第7颈椎如果肉多的这种找不太容易的话，让他转转头，左右轻微转转，往左转转，往右转转。你看跟着动的这个就是颈椎，不跟着动的就到胸椎了。你看这一节就跟着动，这一节就跟着不动了，所以这一节是第1胸椎，跟这儿这第1胸椎了。啊，老姚这个胸椎的间隙怎么这么小？过分了，老姚。这是第1胸椎棘突下面，这是第2。中间隔这么远吗？对，老姚的这个椎体太大了。第3啊，这就2，这就3，就这儿了。看肩胛骨在哪儿呢？肩胛骨内侧缘都跑这儿来了，看到了吗？你就这样一对比，老徐就是那种苗条的人啊，他这老姚就比较宽。那1.5能扎到这儿。他就容易扎的就是偏窄了。你一数1.5寸，其实他离着这个督脉就很近了。你这样一对比，他应该扎这么远才对，扎到这么远差不多啊。肩胛骨内侧缘不就是3寸吗？对，他肩膀宽，所以那个3寸就显得大。你从脊椎到肩胛骨内侧缘中间不就1.5？不会刺就约等于没用。上吧，就咱们这儿有这点特点。没有，它距离还可以。能用，上吧，刺吧。其实从实用角度来说啊，就比如说咱们，比如说以后真的去给病人扎，像他这种体格体型的很常见，那咱们又想给他扎这种风门风枢怎么办呢？就用短针之后，其实你确定摸了，就大概位置对了之后，你扎下去，首先这个深度它就不会出问题。对。然后你扎下去之后，你慢一点进针，一边进针一边探，然后再一边问他的反馈，他只要没有明显的不舒服，其实就没问题的。这就是能保证安全嘛，就是这么个办法。过了皮之后慢慢进，边进边感觉，边进边试着，别一下给人直接戳到肺里面去，那就行。对。下手吧，吓得老姚汗如雨下。感觉怎么样？
不敢呼吸了。连 breathe。连老姚的皮下脂肪还没过去，我感觉就这个深度，其实真的2/3都在脂肪里。就是皮下脂肪里的。它皮很厚的，你看这么厚的脂肪，揣一揣，脂肪很厚的，就到肌肉应该是增感是有改变的。看嘛，这个脂肪成分不一样，你看这薄薄的一层。我刚扎进去我就有紧的感觉了。